力哥好，二饼老师好，各位老师好。我们是来自山东歌舞剧院的民族乐团，我是笛子，我是唢呐，我也是唢呐。对，我是笛子龚三岁，我是大漂亮丽娟，我是秀才。对，这样呢，今晚我们带来了一曲串烧，也希望直播间里的各位老师们能够喜欢我们的表演。那么咱们就开始，好吗？好，开始放音乐喽。我们曲目也可以说一下。来，曲目《小刀会与通天大道串烧》。谢谢，太帅了，这个！感谢所有的朋友们对我们文艺3剑客的喜欢。那么这一首小刀会序曲串烧的通天大道宽又阔送给大家。对，好的，三位老师谢谢各位辛苦了老师们。